都给我去找。是。婉婉，婉婉。在钟鸣鼎食的深宅大院中，一场由江家小姐江雪君做东的聚会，本是风雅闲适的寻常一日。然而，这太明湖畔的欢声笑语之下，涌动的却是嫉妒、阴谋与身份的暗流。我们从这些零星的对话碎片中，得以窥见一场精心策划的碎玉之谋。故事的开端便是绵里藏针的讥讽。谢家嫡女谢秀云对表小姐徐婉若和庶女谢秀玲的轻蔑几乎不加掩饰，没见过世面的东西一语，瞬间划清了尊卑的界限。她自恃嫡出身份，却对江小姐格外优待这两位外人心生不满。这不满如同一颗火种，为后续的狂风暴雨埋下了伏笔。果然，阴谋很快露出了獠牙。江小姐珍贵的订婚贺礼，2颗东珠不翼而飞。下一刻，侍女杏儿便亲眼所见，指认徐婉若和谢秀玲为窃贼，人赃并获。从秀玲身上搜出的东珠看似铁证如山，但这恰恰是布局最阴险的一步。一时间，徐婉若与谢秀玲百口莫辩，陷入了明劫扫地的绝境。然而，徐婉若并非任人宰割的弱智女流，她冷静非凡，敏锐地抓住了关键破绽。江小姐丢的是2颗珠子，为何只搜出1颗？她更以退为进，要求连同指认者谢秀云的马车一并搜查。这一招反客为主，立刻让局势逆转。当另一颗东珠从谢秀云马车的暗格中被找出时，真相已昭然若揭。这是一场贼喊捉贼的栽赃陷害。气急败坏的谢秀云只能将罪责全部推给婢女杏儿，自己狼狈收场。但剧情的高明之处在于，她并未止步于一场简单的宅斗胜利。风波过后，徐婉若点破了更深层的真相，那个谢秀云只是一把刀，真正的持刀人是江雪君。正是江雪君表面上的格外关照，才点燃了谢秀云的嫉妒之火，借刀杀人，兵不血刃。这份洞察让故事的格局从个人恩怨上升到了对人性与阶层的拷问。与此同时，情感的暗线也在悄然编织。徐婉若在雨中与寒门举子林寒的邂逅，为她灰暗的寄居生活带来了一缕暖光。林寒的憨厚真诚与谢府大公子谢羡宇霸道却暗含关切的寻找形成了微妙对比。谢羡宇亲自为徐婉若出头，严惩谢秀云，其复杂难言的情愫为故事增添了更多悬念。而另一边，渴望改变命运的谢秀玲即将落入另一个陷阱。她不顾徐婉若的劝阻，执意与已有婚约的郑世子幽会。那句就算是要做妾，那也比随便找个寒门做妻强的感慨，道尽了庶女在时代下的无奈与悲哀，也预示着她可能面临的另一场风波。见过江小姐。人都到齐了，江小姐可以开始盘问了。盘问？云姑娘这话是什么意思？难不成我和秀林是偷盗的犯人吗？做没做过，自己心里清楚。谢秀云，你平日里瞧我不顺眼也就罢了，捎带上婉若姐姐是何道理？我们行得正，坐得端，从未做过偷窃之事。哦，这就得由江小姐来定夺了。江小姐所丢是何物件？今日不少好友相聚，郑家送了我1盒东珠作为我的订婚贺礼，这一扭头的功夫，竟就丢了2颗。奴婢亲眼看到的，是表姑娘和秀玲姑娘偷的东珠。没想到竟然有人这般丢人现眼，还敢在外面偷东西。不是的，我没偷。杏儿，你胡说！还敢嘴硬！杏儿亲眼所见，你是要丢尽谢家的脸，还要丢尽我们3房的脸吗？小姐，是东珠。不是的，不是我偷的，是杏儿给我的，说是江小姐给我们的礼物，不是我偷的。人赃并获，你还想给别人泼脏水？人赃并获？秀林这里只有1颗珠子，方才没听错的话，江小姐丢的是2颗吧？那么请问，另1颗在何处呢？另1颗定是被他藏起来了，说不定就在你身上。来人，给我扒了他的衣服，好好找找！过分了吧，谢秀云！一点证据都没有，你凭什么搜婉若姐姐的身？搜我身没问题，但是云姑娘敢不敢让人搜一下自家的马车？偷东西的是你，凭什么搜我的马车？方才不过是杏儿的一面之词，若她坚守自盗，那最好的藏匿点不就是自家马车吗？你若坚持怀疑我，亦可找人搜我的马车，让我们公平起见，看谁究竟在说谎。你竟敢攀咬到我身上！请江小姐做主，让人搜查我们2人的马车，以示清白。别怕，有我在呢，没事。禀小姐，确是丢失的东珠无误。徐婉若，你还有什么话要说？珠子可不是从许姑娘的车上搜来的。你说什么？小姐，
奴婢在秀云姑娘的车上搜到了珠子，就藏在车座底下的暗格里。不可能，东西明明在徐婉若身上。让你失望了，我并未收下那颗珠子。你猜那杏儿为什么没告诉你呢？贱婢，是你偷的东西对不对？你栽赃许姑娘他们，还想栽赃我？我平日待你不薄，你竟敢如此欺主！是奴婢的错，奴婢知罪，是奴婢的错，奴婢知罪。江小姐，看来真相大白了。这有人嘛，偷了东西想一石二鸟，结果搬了石头砸了自己的脚。好了，左右不过是2颗珠子，找回来了便罢了。大家散了吧，勿要扰了今日的兴致。对不起，都是我不好，我不该收下那颗东珠的。好了，别哭了，这不是没事了吗？婉若姐姐，我已经够做小伏低了，谢秀云为何还是容不下我？人性本就如此嘛，弱肉强食罢了。今日若没有谢秀云，还是会有别人的。什么意思？那个谢秀云只是一把刀，真正的执刀人是江雪君。江小姐，可江小姐明明对我们很好啊。若非她对我们非同一般的好，又怎么会刺激到谢秀云呢？总之呢，江雪君这个笑面虎，以后我们尽量别去招惹。天快要下雨了，我们回家去吧。你先回去，我突然想起来，我要去买药材给祖母做药膳。出府不易，天公亦作美，我得去蓬莱客栈见那林寒一面。公子，这天看着好像要下雨，我们要不要早点回府？清安，表姑娘今日是不是去太明湖赴宴的？好像是的，应的是江小姐的约。他们倒是和气，去太明湖。公子难道是要去接表姑娘？大哥哥，表姑娘呢？婉若姐姐和秀玲姐姐先回去了，这里只有我和秀云。大哥哥是专门来接我的吗？快下雨了，走吧。许姑娘没带伞吗？快请进。许姑娘，天寒雨凉，许姑娘若是不介意的话，可以披上我这件披风，御寒。那就多谢林公子了。好了，许姑娘请入座。今日多亏林公子，我本就对这附近不太熟悉，又突降大雨，我这一时没了主意，所以像个无头苍蝇一样到处寻找避雨处所。许姑娘是谢家的表小姐，难道出府没人跟着吗？林公子有所不知，我虽在谢家住着，但终究不是谢家的人。谢家门第高贵，又怎会看得上我这样一个商户出身的远亲呢？只是迫于生计，得过且过罢了。如此说来，谢家待姑娘并不好啊，不是的，谢家收留我，给我一隅安身之地，已是莫大的恩赐了，我又怎么敢奢求其他的呢？不过我现在只希望我弟弟学业有成，我们过得安稳平淡的日子便足矣。许姑娘当真是心善之人，将来一定会有好报的。日后姑娘若是有用得上在下的地方，大可以来寻我，我一定相帮。那如此，便先谢过林公子了。许姑娘太客气了。清安，表姑娘还没回来吗？刚才问过门房，尚未回来。公子，近来京城有飞贼作乱，夜黑风高，表姑娘不会遇上什么危险吧？带上人，我亲自去找。都给我去找。是。婉婉，婉婉，他怎么来了？10几个人找了你半个时辰，你倒是坐在这，与外男谈天说地起来了。跟我回去。等等，你是谁？许姑娘凭什么要跟你走？你们很熟吗？
他倒是很关心你。你还没回答我的话，我若算外男，你又是什么？我怎能让许姑娘跟一个来历不明之人走？来历不明，告诉他我是谁。林公子，这位是我表哥，谢府的大公子谢宪宇。知道我在外面找了你多久？我今天刚出江府，我想一个人走走，外面下雨，我就刚好碰见。是刚好吗？他客栈没有伞吗？这都什么时辰？哪个男人约女子谈天说地到这个时候？分明是对你别有用心。还是说你谁都可以？你能不能不要把每个人都想得这么坏啊！还在替他说话？我没有。还说没有？全说我答应过。确定是谢秀云干的？问过大小姐了，今日是云姑娘和她的婢女栽赃的表姑娘。仙儿，仙儿，你来怎么也不提前说一声，我好叫人准备准备啊。三叔客气，我稍作就走，就看三叔想如何处理今天这门丑事。是什么丑事啊？有人栽赃谢家的姑娘偷窃，闹得人尽皆知。谢家乃清流世家，谢家的闺女也该做闺秀典范。这种事情难免伤了谢家的声誉，还望三叔往后好生教导，以免再犯。是不是你干的？爹，不是我，是杏儿那丫头偷的。下人管教不力，主人亦与之同罪。这是我们谢家的家规，三叔莫不是忘了？混账东西，还敢嘴硬！大公子能平白无故的冤枉你吗？我打死你这个不知羞耻的东西！别打了，秀云已经知道错了。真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丢尽了我的脸面。从今以后，你们娘俩再也不能踏出这门一步。既如此，那我就先走。三叔早些安歇，别气坏了身子。以后我不在时，你跟着谢北姑娘，别再让她吃亏了。是。婉若，婉若，你听说了吗？昨个大公子特意去三房处置谢秀云了，三爷发了好大的火，直接把他禁足了。还有这事儿吗？是呢，没想到大公子人还怪好的，竟还会给我们伸张。对了，婉若，昨日你走后，郑家世子找上我，说是他家的东珠给我带来了灾祸，想要约我相见以表歉意。你说他这啥含义啊？秀莲，我觉得那个郑世子已经是定亲之人了，你还是莫要多想了。可我这样的出身，能碰上实属不易。就算是要做妾，那也比随便找个寒门做妻强啊。你当真这么想啊？婉若，郑世子约我在寺院相见，你陪我一起去呗，就当帮我把把关。好，那我陪你去，帮你把把关。我就知道婉若最好了。婉若姐姐，那我去那边看看。好，进去吧。姑娘，秀林姑娘现在也有着落了，姑娘可是为自己求姻缘？我倒是没这个闲情逸致，不过是求事事顺心罢了。这秀林姑娘也真是的，自己同郑世子幽会，还要叫上姑娘。我是怕她性子急躁，容易吃亏。许姑娘，林公子，你为何在这儿？哦，我是听说昭觉寺很灵，最近又是到春闱了嘛，所以我就来拜一拜。没想到许姑娘也在。那婉若便祝公子金榜题名了。许姑娘，若是这次我能考中进士，我想什么？我想求娶姑娘。林公子，我身无长处，又寄人篱下，没关系的，
我也只是一介寒门举子，姑娘不嫌弃我便已很是欢喜了。那林公子的意思是，你若不中榜，便就不娶我了？啊，他这是答应了。就算我考不中，我也可以娶她。我定不会让姑娘失望的。姑娘，这林公子怎么浑身上下都冒着一股傻气呢？林公子是老实人，不许取笑他。听说东院的禅房里有人在偷情，当真？听说还是高门贵女呢。这两人啊，偷偷摸摸的就跑东院去了。今日也就是谢家来了，不会是谢家的贵女吧？快去看看。走。秀林人呢？秀林姑娘说要去见正世子，确实是往东边去的。